这美女抱着只大青蛙，嘴嘟嘟的就亲了上去。她多想这只青蛙能变成帅气的王子啊，但青蛙看着她直接就给吓跑了。结果等她许完愿想再来一吻时，乖岛换了只大蜥蜴上去。咋的了？这青蛙今天嘴有点腥啊。可就在美女洗完嘴时，她抬头一看，妈妈咪呀，这蜥蜴居然变成了大帅锅。妈是单妈就撇开门口了。想啥呢想啥呢，大白天的咋就做起梦来了。美女名叫阿凤，是个卖青蛙的地摊主。虽然在街坊眼里她不过是个野鸡，但她始终梦想能成凤凰，当个高贵公主。谁知这天阿凤刚开始摆摊，就给一伙人劫走。她脑袋一撞，猛地就晕了过去。然而醒来后，她却躺在了宫殿里，面前全是护卫。可阿凤一看腿上有血，误以为自己给咋了。哎，老早了被断 DNA 呢 ？DNA 去哪呀？接着护卫指着她，问脖子上的项链哪来的。阿凤以为要玩抢劫，就见尿遁跑了出去。她一阵猛跑，结果迎面而来的居然是个超级大帅锅，对方是护卫大队长。之所以找来阿凤，是因为皇宫认为她是失散多年的公主，而她戴着的项链正是公主所持有的。所以在 DNA 报告出来前，阿凤的身份就是公主。阿凤一听，这不梦想成真吗？她立马带上护卫队，就跑到市场欺负摊贩，叫你们天天嘲笑我，护卫把这婆娘拖走。可威风过后，护卫却接到电话， DNA 报告已出，阿凤并非真正的公主。他们走上车，就把阿凤丢在了原地，任由她给摊贩们追着满街跑。结果这时护卫队又折返回来，将她带回了皇宫。只因真公主没找到，他们便想让阿凤假扮公主，直到本尊给找回为止。喵啊，那卡买彩旗。这泰国公主正在照镜子，魔镜魔镜，世上还有比我更美的人吗？行吧，毕竟昨天还只是个卖青蛙的，今天就当上了公主，这自信也确实过头了。而且只要她答应假扮公主，不仅有全方位的豪华服务，在找到真公主后，她还能拿到1000万泰铢的酬金。而在成为公主之前，阿凤还得接受各方面的学习。首先是造型管理，1.4米的她穿条裙子都得截去一半，烫个头发还要用上熨斗。接着是练马术，别人点个脚就上马，她倒好，还得踩着教练上去。结果一番折腾，乖岛坐反了。随后是学品酒，教练让她含住酒，陶醉的慢慢咽下去，她却一口闷，还把自己给喝大了，拉着教练就要唱跳拉谱，甚至是学跳舞。他同手同脚的，硬是把老师给整崩溃。假发一扯，这丫的公主我不叫了。可殊不知，公主回国的消息传到了叛军那里，他们派出忍者，势必要将这公主给拐回来。白天，哎，我不要干净他，给我他摆完。几天过后，阿凤前去参加宴会，只见一位田鸡国王子走来，邀请他和自己共舞。好在几节课下来，阿凤的舞技已经点满，可让王子刮目相看。接着对方拿来美酒和他共饮一杯，一杯还不尽兴，王子又拿来一杯又一杯。结果阿凤喝得神志不清，立马就给大队长接了回去。他醉醺醺地躺在床上，却浑然不知危险已经来临。公主阿凤正在睡觉，床边却出现一个忍者，他拔出刀就要动手，却不料忍者站起来就是干，结果喝大的阿凤转过头就吐了他满满一身，忍者都傻了，拿起催眠剑就要射去，哪知阿凤咬住箭头，反向就给吹了回去，可把忍者给整傻了。他怒火中烧，使出影分身之术，但好在房间装有监控，护卫大队长及时赶到，三拳两脚下去，忍者全部落败。而经历此劫后，阿凤也意识到他在假扮公主下去，危险肯定越来越多。为此，他说出公主项链的由来，那是由这通灵大师所送的，哪知通灵大师见身份暴露，也只好摊牌了。乖乖，真不愧是泰国的电影啊！眼前这个美人正是真正的公主，因为在国王去世后，她担心遭人刺杀，便将项链送给阿凤，并伪装身份躲藏了10多年。结果一个烟雾弹扔来，阿凤和公主就被叛军抓去。由于无法辨认真假，他们决定将两人就地解决。只见嗖的一下，大队长就及时现身，一番枪林弹雨下，三人逃到了旁边的工厂。可叛军紧随而至，将他们堵到了死角。公主见状，便拧开身边的燃气瓶，打算同归于尽。但早已爱上大队长的阿凤，为了对方，她决定让两人撤离，独自一人留下面对叛军。却不料阿凤的手指卡在了罐上，可把叛军给整懵了。那你自个领便当吧，咱们先跑了。阿凤都崩溃了，这该咋办呢？就在绝望之际，他养的那只大青蛙来了。阿凤灵光一闪，拿起大青蛙就往煤气罐口堵，直接让这蛤蟆当替罪羊。结果他人是跑出去了，青蛙倒给炸飞了。而故事最后，公主回到皇宫，阿凤也明白自己得不到大队长的爱，便领走1000万泰铢的酬金，回到市场当起了地摊公主。却不料那只大青蛙竟奄奄一息地爬了回来。阿凤见此，对自己感到万般自责，哪知他流下的泪水落到青蛙身上，下一秒青蛙竟变成了帅气王子。而作为恢复真身的答谢，他就这样和阿凤幸福地在一起了。乖岛，这要换作是我都恨不得变回青蛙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青蛙公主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